林夏，林夏，你昨晚怎么都没回去啊？小满刚刚电话都打我这来了。昨晚有点喝多了，到现在头还有点晕。我刚刚跟小满说你昨晚喝多了，睡我家了。不过这事我瞒不久啊，你赶紧回去吧。嗯，行。 你帮我把这里看一下，头疼死了。你这酒量也太差了，我以后都不敢跟你喝了。赶紧回去。走。哎，静雯，快来一起吃点。 林夏人呢？他昨天晚上不是和江浩一起喝酒了吗？哎，真是的，喝多了住江浩家了，真是的。他昨晚是喝多了，不过不在江浩家了。那他在哪儿啊？在花房。 你昨天晚上不是一直想知道，到底谁跟我在一起的？这。 林仙人呢？我要见他。这两天跟我在一起的人就是林仙。怎么回事呀？静雯，我一直把你当亲女儿一样对待。 你怎么能和李仙做出这种伤害小满的事儿呢？啊！林仙这两天早出晚归，原来是跟你在一起。你们两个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小满，阿姨，我早就想跟你们说这件事情了。啊、我不相信。对不起。 小满，以后你会明白我为什么这么做。爷爷，李仙，你还有脸回来？
小满，怎么了？正好今天林爷爷也在，我有事情要跟你们说。小满，你说。 小满，这不是真的，这照片。林宪，我把我俩的照片给小满看了，我觉得不能再隐瞒我们的关系了。你在说什么鬼话？林宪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今天必须给我及时进入！ 相信我吗？真的相信我会做出这种事情吗？景文都有证据，我不可能这么没有底线的相信你。林爷爷，你们走吧。 陈静雯，我不管你用什么手段拍的这个照片，你要为你做过的事、说过的话付出代价。哼！李欣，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赶快跟我回去！ 小满，原来我在你心里就是这种人啊！你太让我失望了！ 女孩，你快走！原来一直以来是我自作多情。再见了，卓小满，再也不见。
会想起拂面暖风轻轻我微醺，想起你温暖我的心。